大家好，我是红鱼，今天又是对炉石战记的英雄之书这个活动的最后一集吧，应该是最后一集了，因为上一次打败了珍娜她父亲，那我们就继续看下去会发生什么事情吧。那画面不太一样，是因为好，没事，就继续吧。过了好一段时间，我越来越想念自己的故乡。当黑暗之门重新开启，我总算能够回家。而当我终于找到同胞，情况就像当初我担心的那样，他们遭到血锤巨魔的攻击，并且受制于巨魔的首领一只巨大的古罗。我得用上多年战斗学到的本领来拯救他们。等一下，最后面怎么那么温馨啊？就是他要拯救他家人。这个古罗陷阱，这等一下应该会用到。好妙哦！这是我偷偷看到剧情吗？所有友方无视攻击，无视嘲讽，就跟那个恶劣那张一样吧。哇，死亡之杖还会对敌方造成5点伤害，好强哦！感觉这是很强哦。这个巨大的古罗威胁要从此消灭雷克萨的族人，就是他的家人。摩克纳萨尔保卫者获得2点护甲，若你的护甲低于5点，改为3点。好，有点妙，没有很强，天生技倒是没有很强。希望这一集可以赶快结束吧，因为这个也拍好久了，而且最后2部片才成功。对，上一部片我看了一下，应该是还不错的，就是效果比之前的都还好一点点。雷克萨对上，这个雷克萨变成那个了，就是500场后的雷克萨造型。谁在找科格罗姆？我是雷克萨，部落的勇士，也是摩克纳萨尔之子。你才不是勇士，你太小只了。古罗陷阱我想留着，感觉好像没有很强。好了，先丢了吧，感觉后期比较强。哦，最左边这张超废了。哇，对随机地方只要造成5点伤害，超强。的生物讲道理是没有用的。好，那就顺着打。待会他打什么东西就可以用这个解掉。哦，他打这个就比较麻烦，这个我不能点。我不能这么做，独自猎杀。不要打好了。OK， 这赌运气了。好吧，好可惜。简直就像在对抗一座山。被是炮打的。猎杀。好痛哦！我是最厉害的古罗。是这个种族叫古罗，好特别。你不是我的对手。还是挺恶烂的，我觉得。动物伙伴变这个了。米莎回来了。这座山是血锤的，你在找人锤吗？好像有点恶。这个好一点。好像有点强668是怎样啊？你的血统很弱，味道像巨魔，小小的享受。我觉得这形容还蛮有趣，他们好像是混血。我两者都是。他好像是混血。独自猎杀。刚其实可以用这个解，算了。
好。啊，好可惜哦，这个被横扫掉。配合这个应该很强的说。这张我还蛮喜欢的，很强，而且效果也很不错。这个。哦，这个脸会 K 死。找人锤吗？哎，那么衰啊！这个也没屁用了。这个自爆蝙蝠超废，但它配合狙，哇，好强哦！等一下，真的不行啊，以后要输了。找人锤吗？这可以刚好解掉，这还不行啊！独自猎杀。野兽，哦、这有跟没有？独自猎杀。这场输定了吧？上面3个1蛇超废的。哎，他可以刚好帮我这个点掉，好。米莎回来了，慢一点。好，希望可以靠这一波打下去，不然真的没救啊。莫古要奖杯，我要拿奖杯。这个还蛮不错的，我天气也可以刚好解掉。要 all in 吗 ？all in 吧。这张我也蛮喜欢的，他跟那个，好烦哦。哦，幸好没有很强，可以接受的东西。这个撞掉刚好，然后这个古罗陷阱，强。完全没有想到。要赢喽，他还蛮废的。就一开始那个很强，一开始那只真的很强，召唤2只2/2的那个真的很强啊！完了，直接被解掉，好惨哦！哎，又来一张，不好意思。它是什么？开始的时候才会造成伤害。很高兴先打微笑，赢了。好，他还蛮废的，不得不说。好，我错了，他很废。他这前面这几只很强，我们撑过去就没了。前面那个668就很强。哦，雷克萨的英雄之书，这个就是一个卡包，它就是只会开到那个职业的职业卡。对。那我是真纳的，我还留着，就是纪念用的。那我们还有一点时间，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第一次打的时候有剩下3包卡包，可以来开。哦，有2张哎，那最后面还算是蛮幸运的。打败古罗之后，我的流放也结束了，我受到同胞们的欢迎，除了我父亲。不过，
我愿意给他多一点时间。这些年来，我发现最重要的事，就是那些刻骨铭心的旅程。只要拥有不设限的自由心境，我们终究会找到自己的道路。好，这大概就是猎人的职业故事啦。我觉得还是蛮有趣的，就是可以看到他的心路历程，但当然他最后还是被接纳，有点像是有点 happy ending， 我觉得，但是也算是一个比较好的结局啦。就是如果大家知道真大后面结局其实还蛮惨的，真大还蛮惨的，因为他如果有空就再来补齐一下真大的吧。那就是它其实跟真大的剧情中有蛮多就是重叠到的部分，我也是觉得蛮喜欢的。那包括就是不是仅限于他自己本身的故事，就是跟其他角色的连接也非常的有趣啊。当然最后面其实这个有点像凑数的，我觉得啊。好，那我们去开卡包吧，开卡包喽。顺便看一下那个，这个就是猎人的卡包。那这是法师的，就是真娜的嘛。那上面这4包是巨龙年卡包，就是我就拿来做纪念而已。那好，那好像只有2包哎，那就来开吧。先来开这个比较久以前的，应该没有什么东西啊，因为我好像前几天才中一张传说，蛮废的一张啊。双精良还不错，还不错。觉得就产量来说还不错啊，就强度来说我还是不知道啊。好，没东西。哦，是哦，这张还可以，这张还可以，就是体质很好，然后效果也很不错。好，还不错，还不错。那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里啦。如果喜欢的话，一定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哦。然后还有多多观看以前旧的影片，好不好？因为旧的影片就是可能大家都太忙了吧，我是觉得啦。那谢谢大家收看啦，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